大家好，我是尼弗雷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尼弗雷闯关记，一个希望你越来越有钱的出海频道。今天我们来聊一个非常实用的海外收款平台 Stripe， 并做一些基础科普和注册演示，后续会单独推出进阶使用教程。首先简单介绍一下 Stripe， 它是一家美国支付公司，成立于2010年，当前估值已超过1000亿美元。它的核心功能是为个人和企业提供在线收款能力，包括网站支付、订阅服务、数字产品销售和发票收款等。相比 PayPal，Stripe 更加偏向开发者和内容创作者，接口集成简单，灵活度高，且无月费，整体费率也更友好。同时 Stripe 支持多币种自动换汇，覆盖全球135多个国家和地区。对于中国大陆用户而言，可以通过香港或海外注册个人账户，用于接收海外收入并合规回国。如果你在做 YouTube 自媒体或独立站，涉及海外粉丝打赏、订阅或数字产品销售， Stripe 是一个非常实用的收款工具。它支持信用卡、Apple Pay 等主流支付方式，能够直接收取美元等外币收入，在跨境收款场景下优势明显。这里是几个相关收款平台的对比，基本能覆盖大部分出海的收款需求。入门最简单的是 PayPal， 几乎所有平台都能接。欧美粉丝打赏或买数字产品门槛最低，大陆身份证就能注册，能提现到国内银行卡或支付宝，但缺点很明确，费率偏高，小额多笔会被吃掉不少。真正做独立站、卖课程、会员或虚拟商品的高阶方案是 Stripe。如果你有香港、美国或欧盟的公司或个体户，它的费率更低，支付体验最好，支持订阅、数字下载和一键支付，但不覆盖大陆地区，审核也偏严格，不太适合纯打赏型创作者。如果你主要收入来自 YouTube、AdSense、Patreon 或联盟分成， Payoneer 性价比很高，个人注册简单，还能开虚拟美卡付广告费，特别适合每月几千美元收入的创作者。追求结汇成本和速度的，可以搭配 Airwallex 或 Wise， 用 Stripe 或 PayPal 前端收款，再用他们低成本换汇。 Airwallex 更适合规模化收款， Wise 则是小额国际转账，汇率最真实的选择。做跨境电商或 TikTok Shop 的 Pingpong、连连或万里汇对国内用户最友好，中文客服，人民币到账快，万里汇整体费率也比较低。需要注意的是，2025年大陆用户依然不能直接注册 Stripe， 需要借助香港云地址注册，真实业务描述非常重要，小额问题不大，但金额上来一定要考虑外汇和税务申报。整体最稳妥的组合思路是，前端用 PayPal 或 Stripe 提升支付成功率，后端用 Payoneer、空中云汇 Airwallex 或 Wise 降低结汇成本。简单总结一句，纯内容创作者用 PayPal 加 Wise 最省事，有海外实体，做独立站卖数字产品的 Stripe 加 Airwallex 是最专业也最省钱的方案。那接下来正式进入 Stripe 平台开通流程。注册前先准备好材料，避免卡壳。作为个人出海，主要用香港 Stripe 路径，可以使用云地址，也可以注册公司，门槛低，成本几千元。另外需要准备大陆护照，还需要一个香港手机号，次选国内号码。香港手机号之前做过攻略，可以查看下，推荐 3HK 或者 Club SIM 都可以。银行账户需要绑定香港银行卡、汇丰或者众安银行。其他的比较简单，网络最好用香港节点。接下来正式注册流程，我把注册地址放到了视频介绍。现在我们开始注册流程，打开 Stripe 官网，点击右上角的 Start Now， 也就是注册，进入账号创建页面。接下来填写邮箱地址，全名务必使用拼音填写，并且必须与护照信息保持一致。然后设置登录密码，国家或地区，这里选择中国香港。然后是设置商家名称，如果你暂时还没想好，这一步可以先跳过，后面随时都可以再补充修改，根据自己的实际需求进行勾选，确认无误后点击继续即可。这里你可以直接参考我这边的勾选方式，按同样选择完成后，继续下一步即可。完成前面的设置后，点击前往沙盒，进入测试环境。现在我们已经进入仪表盘的沙盒模式，接下来需要完成一系列设置。首先点击右下角，找到验证您的邮箱地址，然后打开你的邮箱，按照邮件提示完成验证操作。接着点击邮件中的验证邮箱地址按钮完成确认。验证完成后会有提示，接下来需要继续填写资料以完成认证。在业务所在地一栏选择中国香港，商家类型选择个人，如果你在香港有公司则选择公司，确认无误后点击继续。在法定名称一栏填写名字和姓的拼音，同时填写邮箱地址和出生日期。
家庭地址需要使用一个香港民宅地址，手机号码优先选择香港手机号，例如3HK，如果没有也可以填写大陆手机号。香港身份证件号码直接填写大陆护照号码，确认无误后点击继续。公司网站这一栏，我这里选择的是 YouTube 自媒体首页地址，你可以根据实际情况填写，然后点击继续。按照你的服务产品选择类别，例如我作为自媒体数字游民，选择的是咨询服务，并简单用英文描述了业务模式，然后点击继续。对账单描述可以自定义，然后填写客服支持电话，使用香港手机号或大陆手机号均可。填写完成后点击继续。这里需要添加提现账户，可以选择汇丰银行或香港众安银行，我这里添加的是众安银行。提现方式选择手动，然后点击继续。在安全设置中选择添加验证器应用，使用谷歌双重验证 Google Authenticator 扫码进行绑定，然后点击继续。输入谷歌双重验证生成的验证码，然后点击继续。选择产品类别以便系统进行自动计税，然后点击继续。根据自身情况选择是否开启自动捐款，然后点击继续。核对所有信息，确认无误后勾选同意并提交，点击不复制任何内容。同时你的邮箱也会收到通知邮件，点击前往管理平台。稍等片刻，我们会收到一个重要任务，点击右上角进行查看。系统会提示需要进行有效身份验证，点击开始，点击更新，选择使用身份证明类文件照片进行验证，使用 Stripe 进行身份验证，勾选同意并继续。使用手机微信扫描二维码完成验证。如果你的网络在大陆地区，可能会提示失败，所以需要开启科学上网，最好选择香港节点。当然你也可以点击其他选项，在电脑上继续上传护照照片，点击我准备好了，按照提示自动拍摄护照信息页，然后上传并提交。网页流程会自动跳转，点击前往管理平台。这里就是我们的操作界面，功能选项较多，可以花时间点击浏览并熟悉一下。接下来我们将对 Stripe 进行一些基础设置。打开设置指南，按照流程逐项完成设置，这是新人指引流程，配置过程中也能学习平台操作。如果你已经熟悉，也可以自行操作。这是平台为新手提供的入门指南。第一部分是设置经常性付款，点击选择定价模式，根据实际情况选择定价模式。这里演示选择基于席位的定价方式，然后点击下一页，选择可分享的支付链接，然后点击保存。我这里暂时没有经常性产品，所以先不设置，直接继续配置付款。接下来继续进行选择接受付款方式的设置，选择可分享的支付链接，然后点击保存，点击创建一次性产品。整个设计界面比较简洁。这里举例设置 RedTgo 100G 流量优惠套餐，配置完成后点击添加产品，页面会跳转到产品目录，可以看到刚创建的一次性产品。接下来我们继续生成支付链接，点击创建测试支付链接。平台默认开启了一些常用支付方式，例如 Apple Pay、信用卡支付。我们也可以点击下方按钮，启用更多支付方式。平台支持18种主流支付方式，可根据业务需求启用。鼠标悬停在任意支付方式后面，会自动显示开启按钮。回到创建支付链接页面，无需做其他改动，只需确保支付方式已开启。平台会根据用户的设备自动匹配可用支付方式，然后点击创建链接，这个产品的付款链接就创建完成了。支付链接提供多种形式，便于收款使用，例如可分享的链接、嵌入独立站的代码模块或生成收款二维码等。账单设置部分可以根据自身需求自行配置，这里就不演示了。接着进行产品目录的审核设置，可以看到我们创建的产品信息。产品后方同样可以进行单独编辑存档，或者上线到真实模式中。继续点击查看您的支付链接，可以看到产品的付款链接信息，同样可以再次编辑、修改或者复制到真实模式使用。接着设置 Radar， 平台内置的 Stripe Radar 是一套反欺诈系统，利用机器学习和 AI 自动检测并阻止潜在欺诈交易。默认状态下为关闭，开启 Radar 后可以自动拦截大部分欺诈行为，保护资金安全。基本版在收费交易上是免费的。在 Radar 仪表盘中可以看到监控计划已开启，1到2个工作日后会显示监控数据。最后一部分是 Tax 税务设置， Stripe Tax 可以根据客户所在国家或地区自动计算并收取销售税 VAT 或 GFT。 对于我们香港账户，这个设置非常简单，因为香港本身没有 VAT 或销售税，
也无需在本地注册税务，只需确保启用 tax， 查看您的总部地址和选择默认税务代码一勾选即可。如果未来流水达到一定门槛， Stripe 会自动提醒注册并添加税务，现在无需急于处理。点击最后一项，为您的交易进行税务配置，保持默认开启，然后点击关闭，并标记任务完成。关闭设置指南即可。至此，整个 Stripe 的注册开通及基础配置讲解完成。最后一部分是手机端 Stripe 设置，操作相对简单，在应用商店下载 Stripe 应用，移动端同样可以进行产品和付款链接的设置，同时在部分地区如香港还可以开启 Tap to Pay 功能。在大陆地区目前尚不支持该功能，但希望未来能同步开放支持。到这里，整个攻略内容就讲解完成了。根据平台合规要求，我这里还是要做个免责声明，以符合平台规定。本内容仅为个人分享，不构成任何形式的投资、金融、法律或税务建议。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，如果有任何疑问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，我会尽量回复。觉得有帮助的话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还有打开小铃铛，也欢迎加入尼夫雷会员订阅。感谢您的支持，这样就不会错过更多实用内容。我们下期见。